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拿少。我看这天有点要下雨的感觉，我先把雨衣穿上了。今天我们趁暴风雨来临之前，我们去海边抓点海螺。走。哎，有发现！晚上退潮就是对的，还跑出来出东西。哇，这个季节很肥的，收了。哎，这有海螺，那边有一个。 还有肉的，哇，都是活的。咦，这里有啊，有个家伙，什么呢？好像是，石头蟹的。 不知道为什么最近辣螺也没找到。诶，红蟹都跑出来了，这小家伙太小了，放了吧。哦，这里有一个，诶。 哇，3两蟹的，这个起码有3两多，收了。哎，有海螺，这两个，不错，好爽，继续。 这里有佛手螺，不过今天我们目的不是它。哎，这里有个海螺，又缩进去了，还有肉的。天好像有点暗了，我赶紧找一找。哎，这里有个家呀，石头蟹的，这个螃蟹很少见，膏蟹的，蓝色的。哎，这里有一个。 这次我跑到这边来了，拉进来。哇，今天退潮了，这个螃蟹放烂了，做的好爽。这个是红蟹的，收了。然后有一会了，没有了，没了。来，大家看收获多少？来，全部倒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收获满满的，哇，全部加到一起了。
收了鱼枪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要做饭了，拜拜。